我怎么看远雄大巨蛋未来可能不再当作职棒的场地，会觉得北市府在义约这边有失职吗？1991年职棒英语联赛，当时的观众齐声呐喊，对于坐在观众席的当时行政院长郝柏村提出我们要大巨蛋，因此催生了台北市的大巨蛋。也可以看得出来，台北市民对大巨蛋完工之后举办职棒赛事是有期待，所以大巨蛋的工程延宕这么久，我在这边还是非常希望市长能够放下对大巨蛋的成见，尽快的按照契约的规范完工验收，让台北市民能够有一个遮风避雨的体育场馆可以使用。我觉得你怎么看3+4的这个上路，会不会觉得这个政策有点莫名其妙？我看到3+4这个政策上路，其实逻辑不通，前后矛盾。我们看到他对于入境者不再强制要求搭乘防疫专车，也可以透过亲友接送，但是又要求要一人一户，这真的是非常非常的矛盾。另外也因为已经接触了亲友，但是入住防疫旅馆只要隔离超过3天，快筛阴又可以出门，但不能回家，其实就是非常非常的奇怪。所以我想在重大政策进行改变，都应该要说明清楚，而不应该急就章草率的上路。